音乐创作结束，每间生活结合起来，也个金曲奖的颁奖典礼，对成功太多，多典礼表演，还个得奖者上台支持家下，都有音乐人去打榜，也个机会，为啥非太多，都来关心台湾的环境。所以外界伫金曲奖的典礼上，每堂都为音乐以外无穷用的声音。环境运动的路迢迢，我们一起努力。还有明天下午三点，撤销亚尼的游行。用国威很想大家来关心环境，得到业界金曲奖最高奖品评审团长的林先生，伊伫台风支持家乡，就为大家去参加撤销亚族父母那夜太游行。唔单止系林先生，川普金曲奖的成功太多，参加伫典礼上的表演，也有伊多演员人喺赢得孔雅桂杰一条议题的票面。参加第二百页得奖作品当中，没有伊多系诉求保护台湾、爱护环境，系表现出音乐创作接受不同三边议题有关层面关系。参加业界金曲歌后卢慧彤，伊伫发表得奖致辞家下，伊就讲个，我会感谢我的家位，去公开讲，即个去年伊因伫国外登记结婚，伊还讲等到台湾重新撇婚姻合法化，伊就准备伫台湾来办结婚登记。每次一到业界个金曲奖颁奖典礼，还讲复印来到台湾的实施情形。